关蔡碧如委员他12月3号要成立竞选总部嘛，那除了柯文哲要出席之外，那个卢秀燕也要站台，然后还有担任这个竞选总部的主委，委员怎么看？针对蔡碧如委员的部分，我想台中的这个选区当时本来就是蓝白合作的一个示范区，那在野的整合告了一个阶段之后，我想不管是国民党或台湾民众党甚至是全体的国人，大家想看到的是下一个阶段大家对国家政策论述的一个愿景齁。那最终的目标还是希望政党轮替跟国会三党不过半。基于这样的基础上，我们在不同选区的不同状况当然也有相关合作的一个空间。所以我想这个是很正常的事情齁。那基本上我们的回应就到这边。蓝白河破局，当然我们的选战会比较不好打，不过仗如果好打的话就不需要战士我们都是勇敢的战士，所以我们一定会团结前进，积极辅选，争取最后的胜利。那这样子的话，之前说地方要蓝白河，这样子还是会持续进行地方蓝白河的部分吗？是这样子在立法委员的部分，如果那个选区有国民党提名的候选人的话，那我们还是就是以国民党的候选人帮助国民党候选人为主主要就是帮助国民党候选人。但是如果那个选区没有国民党的候选人，譬如说台中市像蔡碧如的选区的话，那因为没有国民党的候选人，所以到目前为止我们基于不要让民进党在立法院一党独大为所欲为，所以我们会协助蔡碧如那会协助我们其他非绿的这些好朋友，所以如果那个选区有国民党的候选人，就是唯一支持辅选国民党的候选人，如果没有的话，那我们会择优协助那最主要就是不希望民进党为所欲为那这个一党独大不是国家人民之福。基本上就是说大家也知道，我其实从事媒体工作很久那我对于当官其实真的兴趣不大大家可能不知道，马英九总统曾经邀请我担任行政院副院长但是我婉拒，他一天打了60电话给我金溥仲还约我见面，反正就是他们很热心的，但是我还是婉拒，所以我并不是那么热衷说要当个官，是不是要当官的机会很多了但是我都拒绝了。我觉得从事媒体很好，我也很喜欢也是从事这么久了嘛但是因为现在情况真的不一样，我觉得真的是临危受命，救亡图存我觉得国家面临到这样的情况，两岸面临这样的情况，我们的下一代面临这样的情况真的是要救台湾出来就是救台湾所以这是为什么我觉得可以把其他都放下来所以刚刚有朋友问我说将来我的节目怎么办，节目通通停了今天 TVS 就停了那广播是因为预录了一些访问的书啦，主要是书，我觉得访问人家不播也不好，可能下礼拜会把它播掉这样那就其他节目通通停掉，但我很高兴去接受专访啦我去做来宾啦什么的，现在已经一大堆媒体来邀访了嘛这我觉得蛮愿意去的我就尽量跟大家沟通嘛那大概是这样，所以媒体部分就是我不会主持任何节目的不会辞中国董事长，中国董事长不必辞的我们一切都按照选罢法，当选以后就会辞了就是说你正式去就任党职或公职你需要辞，但是我现在只是候选人所以不会辞中国董事长，但是不会主持中广的节目。其实沙康兄也不需要人推荐，我跟沙康兄本来就非常熟悉，而且我常看他的政论节目，很多的论述有凭有据，而且他嫉恶如仇，对国家意识的观念非常的清楚，做人干脆明了诚信，勇往直前，这是我最敬佩他的。其实我那时候第一想说找少康兄他会被答应，我想不太可能吧，他每天那么忙，而且他离开自治街这么久，家里也反对这么久，怎么可能嘛？其实我是姑且一试，所以少康兄其实他是很犹豫的，所以我要在这里特别报告，这一次其实是我自己找少康兄的，没有任何人推荐，
是我自己，所以没有几个人知道。这一两天他才下了一个决心，所以我特别跟各位做一个说明。尤其我特别在这里强调，未来我们当选以后，我们赵副总统绝对不是一个所谓的备位元首，他一定是在副总统的前责底下，更重要的，在很多他的专业，不管外交、两岸、国防，甚至包括很多的内政相关的议题，他一定会查你，也有很多的宝贵意见，让我们国家在很多的走向上，我们两个并肩作战，能够稳定的让台湾这块土地能够平安，人民可以过一个好日子。所以我特别在这里谢谢沙邦，我们一起并肩作战，赢回中华民国，赢回台湾。谢谢。问一下，因为现在看起来就是侯友宜那边是找赵少康，你怎么看他这样子？那我们作为竞争者哈，应该不适合去评论另外一组候选人。我还是相信哦，在台湾哦，人民的意志是最后的决定者嘛。那所以这个就大家彼此鼓励啊，哦，共同竞争。怎么会选择吴欣怡？是以什么样子的条件？就是比如说看中了他哪一点？其实我在选择副手啊，有几个逻辑啊。第一，互补性要高。那吴欣怡委员其实他的生活背景跟我是截然不同，哦，他是在英美留学，哦，然后从事的是什么社会公益事业，跟我这种从小在台湾土生土长的，哦，然后又是在我们那个对面的，我每次说那个是最日本式传统的这种地方，哦，长大的，所以我倒觉得这样，多元开放是我们的一个政治价值。所以当时在选副手的时候，我就在思考说怎样可以达到最大的互补性。那在我们整个党内哦，可以找到的就是互补性跟我最高的应该是吴欣怡委员，还有哦，我们希望找比较年轻的，大概有综合考量。不过最重要是这样的，台湾民众党还是有遴选制度，所以最后还是由中央选决会哦，委员投票。我觉得那我后来我看的那个票数哦，大概就是可以说是众望所归了，大概就是这样。就是那个郭董事长发他的那个声明说他要退选，那你认为说郭台铭要退选了，对对对，那一如预料，对，那想问说，那这样的话，你认为还有蓝营还有机会，就是他这个支持者是可以拉回来的吗？郭台铭的支持者当然要拉回来啊，郭台铭支持者本来就是蓝营的，啊，哦，就是经济蓝比较多嘛，支持郭台铭的一定是经济蓝嘛，那你自己说经济蓝要支持侯友宜、赵少康，还是要支持这个柯文哲嘛？对不对？柯文哲有什么经济上的建树呢？也没有啊，记得吗？五大弊案搞什么？不知道，好了，搞出什么下场来？对不对？一个大巨蛋好好的八年荒废在那个地方，都是民脂民膏，哎，多可惜啊，对不对？所以经济如果靠柯文哲，那就完了蛋了啊。所以呢，既然这个郭台铭的支持都经济人比较多嘛，那当然支持我们这一组了。那您刚才有讲到说柯文哲这些。就是大巨蛋这些问题，那目前已经想好，就是主要攻柯文哲这个弱点吗？还是有攻其他的议题要来打柯文哲？我们不会攻柯文哲啦，基本上柯文哲不是主要的目标啦，民进党才是主要的目标啦。哦，柯文哲就是，但你也不要过分嘛，对不对？你如果不讲说侯友宜去闹场，我也不会讲这些啊。哦，那就是反正大家各自努力嘛。哦，那柯文哲的支持也是我们要争取的。哦，但是呢，这个赖清德的这个民进党才是我们要这个全力猛攻的了。